最近呢，重庆某一个小区的清洁工戴着安全帽，天天在小区里边防止高空坠物的消息引起了社会的广泛关注。这两天呢，南京钓鱼巷小区的居民也向我们反映，他们那个小区里边高空坠物的情况比重庆严重多了，而且存在了一年多。健康新村社区钓鱼巷小区有20余栋楼，小区居民说，这里的楼上住户乱抛垃圾，高空置物现象十分严重。小区车棚就是受害者之一，车棚上散落着各种生活垃圾，棚顶的铁皮有的地方已经被砸漏了。扔东西情况大概持续了多长时间了？反正我们住这么些年，他一直在扔，上面的人就是说他什么东西都往下扔。啊，都只要都有一些什么东西？哎呀，酒瓶啊，垃圾啊，什么都往下摔。小区的车棚树上都可以看见挂着的垃圾袋，居民说垃圾砸到人在这里都不是新闻，就连宠物狗都被砸中过。更让人感到担忧的是，高空中掉下来的东西威力越来越大，酒瓶、花盆近日多次从高空飞下，停在楼下的私家车接连中招，这两辆车的挡风玻璃被砸成了网状，而这辆车前部被花盆砸出了多个大坑。我们家车子给砸了，然后那边那个车子上次是有个越野车给砸了，听说是用一个辣椒瓶子给把玻璃砸碎了。小区居民说，高空坠物主要是在晚上，白天偶尔也会有，他们曾试图查找是哪一个窗口扔出的物品，但是这些抛物的人动作又快又隐蔽，根本不会露头。小区保安晚上也会巡逻，但是由于小区面积较大，高空坠物的情况依然发生。我们也巡逻，派出所保安也来配合我们，我们装过了以后我们就走，不是装过不久。钓鱼巷小区建于1989年，居民楼高7层，由于小区没有物业公司，管理起来相对困难。小区的居民曾向健康路派出所报案，但问题一直也未能得到解决。法律人士表示，如果高空坠物造成人员财产损失，能找到肇事者的需要肇事者承担责任，如果无法确定肇事者，那么整幢楼住户都将被推定承担连带责任，共同赔付。江苏城市频道为您报道。哎，据说一个鸡蛋啊，如果从8楼掉下来砸脑袋上，能砸破头皮，要是从18楼掉下来，就能把头骨给砸破了。高空抛物事关公共安全啊，绝对不能小看。但是你指望着那些个别缺德的人自觉从良改正归邪，我看也很难。最好的法子，找好角度，安装那个高清摄像头，长期监控。